火凤凰，斗罗大陆最卓越的武魂之一，持续输出能力极强，克制植物系武魂。天哪，孩子，你竟然是先天满魂力！吸收魂技，杀怪效率翻倍。有两下子，在你身上我看到了当年史莱克七怪的影子。没有废物的武魂，继续挑战获得武魂进阶单，继续挑战获得武魂进阶单。你们好，我叫小舞，跳舞的舞。你好，我是这里的社长，新来的要展示一下自己的实力，我想和你切磋一下。你确定？那就来吧。我的武魂是兔，很可爱的小白兔。你呢？怎么可能？脖子被缠住了，我认输了，以后你就是宿舍的新老大了。一群不满百年的幽冥狼也敢来骚扰我。点击任务领奖。战力倍增。竟然是曼陀罗蛇，如果是十年的我们还可以拼一下，如果是百年的，立刻逃走。老师，
吓死我了，我刚才乱挥你给我的短剑，好像是刺中那条蛇了。小丫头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，对付你可不用萧老大亲自出手，有我柳龙就够了。柳龙，你要是输了，以后就叫残花败柳了。残花败柳真是不堪一击，你们高年级就没一个能打的吗？肖老大，你的手下都被放倒了，小三可是连魂力都没用，单挑你输定了。那可未必，我萧晨宇可是十一级一环斩魂师，这学院里还没人赢过我。不巧，我是十一级一环起魂师，而且我的第一魂环还是百年魂环。怎么可能？百年魂环？你真的只是攻读生？萧晨宇，武魂狼，十一级一环战魂师。既然你认输，那么就按之前你和小五的约定，认他做学院老大吧。继续。你的武魂只是蓝银草，没有废物的武魂，只有废物的魂师。来吧。戴沐白，武魂白虎，三十七级战魂尊。我们很快会再见面的，如果有人找你们麻烦，帮我邪眸白虎戴沐白的名字。Huh!
我叫赵无极，史莱克副院长。这入学考试最后一关，就让我陪你们玩玩吧。赵老师的武魂是大力金刚熊，攻击力极其恐怖，只求他在对战时不要这么认真了。院长不在，学院我最大，我说好就是好。我叫赵无极，史莱克副院长。这入学考试最后一关，就让我陪你们玩玩吧。赵老师的武魂是大力金刚熊，攻击力极其恐怖，只求他在对战时不要这么认真了。院长不在，学院我最大，我说好就是好。赵老师，我们算不算是过关了呢？哼，算你们过关了。小看我，可是要吃大亏的哟。没有废物的武。小看我，可是要。叫马红俊是吧？请你不要招惹这位姑娘。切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管老子的事儿，找不痛快是吧？不把你打趴下，老子就不叫邪火凤凰。这事儿也不能怪胖子，怪只能怪他的草鸡武魂，邪火上来压不住。唐三，请全力以赴，让我看看自己与你的差距。
输了，心服口服。敏攻系魂师本身就应该隐藏于黑暗之中，正面擂台战对你本身就不公平。我叫铁龙，我弟弟叫铁虎，我们是铁血组合。怎么又是力量型的战魂师？有没有点新鲜的？我叫铁龙，我弟弟叫铁虎，我们是铁血组合。怎么又是力量型的战魂师？有没有点新鲜的？伤我三哥，吃我一发袖剑。小五，不可，他们也是攻击所必救，我伤得不重，没必要报复对手。这些小兔，学院试炼经验拿到手软哦。